教国说文第29集，世家教育部写这字足值得的字，没有最错，只有更错，无上限，只有哪来哪限。细细念嘛是写这字足值得的字，你认为有适当无？安尼写有互人感觉喋喋不休无？这集咱嘛来台语细细念。细细念是言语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搁一直讲。所以这字就是台语讲的细细念的细，有传神无？是毋是真简单？细细念另一个讲法，言语讲一回无够，搁一直讲，一直回，真正是回袂煞啦。就是这字回，真正有够烦啦。讲甲花高高啦，高就是连条字拖长呀。3000年前的诗经就有在讲高高处处，所以呢，高高甜，咱嘛学诗经安尼写。恁兜的起高会使高高甜，会使甜物件无？看一粒笑谈，有时嘛会使帮助学习。这是教育部教的高高甜啦。高高甜，咱还是建议安尼写，才有诗经的版本哦。凄凄楚楚，有人建议安尼写。若照乐篇的讲法，这字是噗嗤一笑的嗤呢。另外，这字处呢，在处啊，同款是诗经这句高高处处啊，凄凄楚楚，咱就建议安尼写。细细念，另外有人建议安尼写，安尼写有道理无？先来理解这字喙，这字是甲石头变细，这字呢是甲语言变细。变细的语言应该毋是啥物好话才对啊，是骂人的话。细细念并无骂人的意思啊，是吧？错干交骂人的话，有人建议安尼写。来看有道理无？言语病的字、口语病的字，有时会当交换相通，所以第一字等于是噪音的噪，噪音会吵着，会搅扰着，但是袂骂人啊，是无？第二字是事干干材，干材嘛袂骂人才对啊，爱写这字干，当面骂人的这字干。第三字。香蕉仔巴会缩小，交就是变小的言语。拄则嘛讲到变小的言语啊。原来是共义连词。来看空虚字典的整理，这字交有责备、修养的意思，正经毋是啥物好话啦。错干交三字写着一字啊。整理一下。错干交安尼写，三字共义连词，拢和言语有关系。交是以事来责备人，干是当面讲人的隐私，错就是交，就是骂。空虚字典整理一寡错的解说，就是骂人啦，是无？另外这字呢，嘛读干，意思是当面讲较正直的建议啦。这字呢是干材的干，无疑问就是安尼的意思，完全无交人的意思啦。错、干、交应该拢是共义连词，和言语有关系的字。这字落，有人讲写这字是为着增加交起来的爽度啦，所以爱安尼写啦。伊可能毋知司护公阁有一条大喇叭。口语病有时会使写做言语病，所以用这字落。错、干、落、交四字拢是言语病，甲啥物增加爽度完全无关系。这是教育部的交，和言语无关系的字，如何骂人呢？干交两字，你绝对无想要知影教育部如何写的。来学这字桥，
这个将要将高省意思调整也、使得也、连接也，超姿势就是调整姿势。这张图帮助理解这个的意思。这个桥加一个手字边，手是指人工的方法，互手啊往环的方向，莫互伊发悬起来，为着调出水的造型啦。这个就是调互水的调。来学习几个桥字边的用意。桥意思是用树木来对接两边，爱调一个变成一座桥。射钱的弓用到各种材料，爱经过调正。这个胶是未驯服的马，叫做胶。家人的这个桥本意是理者，由其中协调者、沟通者的意思。桥册安尼写，爱有人啊，爱有主客的参与，才算是协调啊，才有法度抄代志，是吧？另外这个呢？将人将畜省读音切，意思是掠人坐落来谈啦，切谈呀。一开始咱讲到细细念的细，这个字根呢连线拔除呀，读音带，加手字边读音嘛是带，扭落来意思。带边呢爱写这个带。带是有一个底座架一支刀片，所以这个带。配就是架，架就是配，架一支刀片就是配一支刀片。我甲你讲，食鱼食肉也着菜架，食鱼食肉也着配菜，所以写这个架。搁有举刀手的带，抽带写这个带。心惊惊的带，爱写这个中心的这个，看到一大堆读带的字，惊甲闭带。这个嘛读带是吗？无啦，这个读擦，空虚字典有记录，意思磨，来回的动作讲是磨。擦尻川是来回磨咯。虽然中文习惯讲擦屁股。我是感觉怪怪啦，有淡薄仔毋捌字，搁兼无卫生，是吧？咱无讲擦屁股，咱讲切尻川，切的意思清除呀。以上的介绍来整理一下，多言不止就是细细念，花袂煞这个花，花高高，高高甜，原来有这个高。凄凄楚楚，安尼写，为诗经学的。破口大骂的错干六条，字会晓写，知影造字的原理就好，袂晓讲无要紧。乔木乔姿势，调互伊水就变庭园木，变模特儿。超代志爱有人的参与，超切就是协调众人的意见。带猪毛就是连续拔除呀，用手带就是扭。带边的底座有架刀片，手的带、臂带，阁是无共的带。擦的意思是磨，切尻川用这个切有清除的意思。我甲你讲这个架，短10分钟讲遮济字会伤济无？欢迎批评指教。这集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咱后一集再会。